冯正刚回来又要告别了。我想就是这样，我想说的其实在我刚才的对联上已经体现出来了，这个就是我和牙还包括石头我们三个人对舞蹈的一个态度，舞蹈不需要说去太过多的比较，开开心心才是最重要的。对，因为比赛总会有胜负，但是舞蹈是没有胜负的，是越来越好的，街舞加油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吹拉弹唱组合。吹拉弹唱组合，我来到这个节目我很珍惜，然后我觉得我收获了很多。高老板是我这些人里最想 battle 的人。如果你发现我和其他的任何一个队员就发挥都不太好，比较接近的话，你不要纠结你要淘汰我。依然装置其他的队员都是非常非常优秀的，尽快淘汰我们，给他们一个更好的舞台。说这一位就是我们的冯正，这个就非常真的是感恩，能有这个机会就很好，开开心心的完成你最喜欢做的事情，这个是幸福的。通过这一个比赛，收获到了友情，收获了非常可爱的队长。觉得对于我来说，最大的收获就是这些，就是一言装置。对，对我这一生，我觉得都会是一个特别好的触动。觉得我还会继续很努力的跳舞，还想多比赛，虽然体力已经不如以前了，但是我觉得这不影响我继续喜欢跳舞。怎么才能让更多的人通过看我跳舞而喜欢上街舞？这是我需要去一辈子努力的。我觉得我来到这个节目，我的目的达到了。打开优酷 APP 首页搜索这就是街舞，进入节目专区，更多视频等你来看。